让我们恭喜一升任人事主管。所以这些其实都是为我准备的。当然了。喂，依依，有什么？我马上过去。明明你才是那个先离开的人，让我回头，你配吗？小九，这个送给你吧。这个不是陆总监送你的吗？嗯，不要了。凡凡，外面下雨了，要不我……不用，我带伞。小不点，这段时间的一切我真的可以解释。解释什么？我亲眼看着你在我生日的时候祝贺另一个女生生日，谢谢陆总监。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，把我一个人丢在路边。在我以为我们可以重新开始的时候，你又欺骗了我，选择了别人。你现在跟我说解释，你觉得我还有必要听吗？你看，你从来都不愿意冷静下来听我说话。有什么好说？姐，哎，姐夫。什么姐？我们早就分手了。哎，这，姐，这个雨也太大了。是啊。哦，对了，你等我一下，给你拿个东西。姐，看我给你泡了三个感冒灵，抓紧喝，暖暖身子。刚淋雨就送来，你还真是及时又暖心啊。是吧？我很999的哟。啊，对对对，你溜翻了。姐，你真的不打算原谅北游哥吗？也许他是真的有苦衷的。苦衷？什么样的苦衷能让他一次次的推开我，伤害我，欺骗我？也许他……哦，我去开门。嗯。凡凡，莫离离，谁准你让他进来的？我就是想……陆北游，你给我出去，我家不欢迎你。凡凡，我真的是有苦衷的，这一切我都可以解释。你在我和另一个女生之间一而再再而三的选择了她，放弃了我，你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我，你又无话可说了。姐，不是依依，是我，也是我让姐夫别跟你说的。这什么意思？